说一下这个炉子怎么使啊，回去怎么使用啊？你回去点火的时候，把这个拔出来，拔出来之后啊，让这个烟呢直接从烟囱走。等温度上来之后了，把这个片插回去，火反下去。再就是这个炉子啊，你在反火的时候，如果是烟囱里烟非常大的时候，给它拔出来一半啊。然后呢，这个呢是堵住这个内胆缺口用的啊。这个是在什么时候用呢？在烧煤的时候，或者是你烧碎柴的时候，堵住这个夹柴口里面那个内胆缺口，不要让煤什么滚落到这里头来，然后煤从这往里加。因为这个炉子今年做的主要是烧煤啊，因为烧煤是取暖是最便宜的嘛，煤的热值高啊，所以说今年做这么玩意儿给它放里头，你烧煤的时候用。再就这个清灰口一定要记得使完1年之后啊，第2年使的时候给它拧下来，然后把里面灰给它清了啊，因为它反火的时候能反下去火，也能反下去灰啊，记得清。好了呗。